朋友们，敢说王雪涛之后能够把梅花画出傲骨风神的，必须是我们的庄彦江老师。大家好，我是小琴。今天这幅12平尺的飞雪迎春道将成为您成大事的准备。在咱们中国人骨子里有傲雪凝霜、破冰迎春的说法，那么庄老师呢，用他的笔墨给您演了出绝的反击。您仔细看，这梅枝可是比钢筋还硬气，花瓣带着冰都要怒放。庄老师作为王雪涛先生的关门弟子，国宾里特供艺术家，12平尺史诗巨作，原价呢是$198，今天直播间直接只要$56，整整28折，还送5重收藏大礼。重点来了，旅法20年的技法融合，北国的冰雪混着江南的温婉，挂在玄关呢，客人进门的时候就看见您的格局；摆在书房呢，困境时看一眼浑身是劲。送领导、送贵人，那更是顶级的智慧。这哪是梅花，这是破局重生的风水阵眼。他用的是杭州银丝林缎面装裱，直接上墙就可以悬挂。庄老师有亲笔的题跋，有亲笔的签章。双重保证，世界教科文组织的认证编码，保真证书呢，全部都是带上了正规的编码的。好，还有我们的收藏证书，双证为您的作品保驾护航，并且我们的外包装是龙纹缎面的锦盒，配桑蚕丝的防尘袋。东南亚的家人们注意了，现在下单闪电包邮，3到7天直达贵府，$56带走王雪涛真挚的12平尺巨幅，这个价钱连装裱画轴都买不到。好，点击我们的 message， 立即锁定，手快有手慢无，让咱们一起破冰封后。